你们好，我是希诺。把张一首新学的麦，踏马出征，攒风采送给你们。喜欢的话，评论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频道 ID 3286，喜欢的点一下关注，点一下关注。感谢您的希诺支持。有龙章这色海，面对此刻新感慨，大气随风在摇摆，拿起这把翻云刀，狂乱四方烈火烧，兵临城下我叫嚣，那统算三军走一遭，跑跑时刻冷风吹，必将御饮酒一杯，呐喊声显军威，怕望家人早日归，征战时我从未败，放下了美人放下爱，归来日谁还在呢，伴我守在皇城外，那年征战群我乱，神威浩荡朱雀般，日月星辰对我呼唤，大义绝境终于断，一生随风望五尘，无意走进乱人门，若要学习先行人，那普调正是乱发阵，一杆铁枪亮辉煌，斩断青丘与丹城，回干成亲为两行，不外传奇之地王，傲视三界谁敢敌，孤胆沙场战马急，手握短枪山河移，那深夜铮铮浪飞袭，南山之巅帝王门，九玄之地都要滚，破雨金问火在焚，那是龙斩凤新沉沦，军事容颜为谁倾，苍穹北斗为其星，傲立疆场洒斗尘，为我本三界断之鹰，威武大秦在出征，率领北伐至东风，十万大军斗破长空，必定把那王位争，手中笔泪两行，书写往日智慧光，先人真气放光芒，那这才所谓真帝王，夜晚时刻冷风呼，踏马离别皇城出，交集为我断长空，那话他妈永远不服输，沧海怒啸浪滔滔，大波斩至终九霄，所有悲伤一肩挑，那不愿再提石雪刀。